全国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勇冠前朝》，我是勇哥黄永文。今天是4月8号，礼拜一，大盘又上涨了80点，该怎么看？跟大家持续的追踪，上涨80点以后，各位盘中最高上涨150点。那其实你就觉得会清明会变盘吗？其实没有，我是跟你分享过了，这个盘是属于盘间格局，所以清明变盘的话，基本上来讲是比较少见的。以今年来讲，为什么呢？老大是谁？台积电。只要台积电能够再守稳它这个箱型的区间震荡，整个盘势来讲话，还是有机会慢慢的突破往前高去做迈进。那么加权指数来讲是整理格局，说到清明长假变盘效应，直接又创下历史新高。适逢地震，虽然影响晶圆厂，但是散热跟重电呢是焦点，加上美国非农就业数据意外强劲，让台股盘间格局。我们有跟你说过，美国经济非常好，所以来讲话，它降息的次数或者是上行的时间，可能会因此而延后。这样子的话，可能造成一些市场上的一个混乱。但是来讲话，我认为台股来讲话，资金潮非常重要，资金带领这个台股往上的持续往上做发动。但是基本上来讲，发动之间，族群来讲话，类股轮动，有时候轮完以后换下个类股去轮动的话，可能比较对于多方比较能够正常的循环。那么在台币来讲话，跟大家分享是一个发散格局，短期有政治520的效应，让台币一贬难涨难升，加上国际盘因素，美元指数一路上涨105元，导致市场降息可能在延后，六月降息的时间不确定性，所以来讲话台币来讲话成为32.11元。我想32元的话，央行近期应该不太会守，可能慢慢的做一个缓涨的，也就是说慢慢往上涨 ，OK， 也就是说台币会慢慢的贬值，比那个位置的话，央行可能会出手做一个整理来格局，然后稍微观察一下。那这边观察一下外资是不是会有卖出台股，然后做汇出的动作？如果没有的话，其实来讲，台币贬值也是算正常的一个迹象。那么各位，其实来讲话，台积电的一个先进制程非常的坚挺，很难撼动。我想这次的地震，很多人会说，国外的媒体报道说会不会影响到台积电的产能，其实是不会的。其实地震的话影响应该是所谓破片，那破片的话可能initial完以后，你的机台重新复归以后可能会再次的传送，但是来讲话有些晶圆的一个问题可能需要工程师的负责，没有错，发生地震当下的话，很多的一个里面的工作人员需要撤出到晶圆厂外面，然后后来的话当然地震结束以后我们又回到一个工作场合，这是非常正常的行为。所以来讲话，其实地震影响台湾也非常大，经过这25年来，我想晶圆厂的一个设备，他们的一个固定机台的方式，或者是机台的运行方式，应该改善很多了，比较不会像之前的很常常发生一个破片的问题的话，或许一些需要工程师的一些处理，跟大家实际的分享与追踪。那么各位，辉达荣登2023年的全球半导体销售王，收入198亿美元，首度超越台积电。没有错，辉达做出来的GPU 它的价格比较高，价格高的大家来讲话，其实很多的厂商在利用来讲话，云端四大电网在利用，基本上来讲它的营收会持续的创高。所以各位刚刚讲话，如果说你要控制中国大陆没有办法在晶圆厂能够直接的跟台湾或者做很多厂商去做设备的一个要提升的话，加大施压 ASML 没有错，把这个地方来讲曝光机来讲话，对于台湾的一个最大的一个厂商能够在荷兰的一个施压之下，不要给中国大陆很多的机会来讲话，我认为他们没有任何的一个机会把他们的一个晶圆然后做处理然后做进步的话，我认为来讲话很多地方没有办法跟上时代脚步，或许来讲话可能就会慢慢的拖就是说让中国大陆没有那么快的跟上那个时代的先驱，也就是说很多的一个半导体厂，也就是他半导体厂设备一次的在进步之中，那来讲话如果能够施压ASML 的话，我认为来讲话设备的厂商的话，只要不要去中国大陆投资的话，我认为很多地方让中国大陆实施国产化的话，可能时间会比较延后一点，那他们进步的空间会比较小。 OK， 好，那之前跟大家分享过的各位你还记得吗？辉达执行长黄仁勋在开幕宣布了推出了人形机器人计划 AI 机器人的软硬平台，并讲说广明创下近期的新高，那所罗门呢也创下近期的新高。那其实我跟你分享过了，现在讲话机器人非常一个主流，为什么 Apple 听说也要迈入个机器人的一个时代，也就是说他之前 Apple Car 失败了，
因为做汽车的方面来讲话，中国大陆这是一流的，没有错，它席卷了全世界的市场。但是来讲话，机器人如果能够美国去做控制的话，如果 Apple 能够在机器人方面能够有一些成就的话，我认为有机会改善它一个营收衰退的一个感觉。那继续看一下所罗门，各位2359跟你分享的时候是4月1号，所罗门九上涨9.93%。所罗门各位上涨9.91%， OK。那4月3号所罗门直接创下近期的新高，那4月8号所罗门呢，各位也创下近期的新高。我们稍微看一下2359，好，创下近期的新高，没有错。我跟你分享完以后，直接创下近期的新高，好，都是有机会可以买到的，直接创下新高。那我们跟你说过，机器人是未来的潮流，为什么？或许未来的家事机器人可以帮你扫地、拖地，或者是做任何的家事方面的话，可以帮助你省去很多的方面的话，或许机器人是一个不错的选择性。那基本上来讲，这种股票将持续的飙升。那么跟你讲，微笑转折里面出现一个转折，出现转折以后，微笑曲线往上走的时候，其实就是成为一个飙涨股，其实就是一个飙股的形态。所以我跟你说过，机器人型的概念你还记得吗？6188的广明27.8亿元自动化机器人相关概念股，那广明呢，今天来讲话创下近期的新高，稍微注意一下6188。好，各位，它说拉回了，拉回完后今天创下近期的新高，有没有机会持续往上走？稍微观察一下。所以来讲话，机器人概念股真的是成为蛮火红的焦点，没有错，大家都在推行机器人，它有没有成为未来的主流？可以稍微观察一下。基本上来讲，机器人成为主流的时候，或许很多当产品呈现的时候，可能整个波段才会做个结束，跟大家持续的追踪。好，各位。散热族群之前跟大家分享过，哎，双红还稍微要注意一下3324的双红，一冷式的散热系统，没有错。3月6号的时候跟你分享完以后涨停板628元，双红稍微有回档回撤，没有错。那么4月3号的时候，双红创下近期的新高，我们要双红3324。OK， 好，接下来讲话还860元。我当时有没有跟你说过，其实一冷式的散热系统是现在的主流，没有错。很多地方的话，你的伺服器、你的机器、你的机台都需要散热。那来讲话，各位，散热系统非常重要，而且看到出现转折的时候，出现微笑转折的时候，它发散格局就直接喷出去了。所以有时候股票来讲话会喷，还是真的你都看得懂，没有错。到底就是说你到底敢不敢追，各位，它。转折的时候，它有往上涨的时候，其实就是一个发散格局，它就有机会成为近期的一个飙涨股。所以近期的飙涨股的话，有没有跟你分享过？有，还记得吗？我跟你分享过这张股票，各位，1587的吉茂 ，OK， 切入伺服器散热厂商，主要传输伺服器散热所采用的CPU 版是热交换器，已经导入 AI 伺服器的大厂。跟你分享完以后，4月8号还是涨停板 ，OK， 1587，我们稍微看一下1587。OK， 还是直接往上做飙升，所以有时候来讲话，我会跟你分享股票，很多有时候是属于一个飙升格局，它还是持续往上飙升，没有错。会飙股票其实就是那几档，但是来讲话，你必须要有勇气跟行动力去追求这种型的股票。那我跟你分享这张股票，各位还记得吗？4月3号是的，受惠北美市场需求，前往美国密西州设厂，加上欧美车厂为主的客户，渴望成为货。供应成交量放大，分享完以后，今天上涨了3.76%，2066，我们稍微看一下，是的 ，OK， 还创下近期的新高，直接往上涨。但是来讲话，记得跟你分享完以后，你要记得怎么操作，自己想清楚一下。也就是说，在我没有帮你带你卖出的时候，你要自己知道说，什么时候要逢高做出脱非常重要，或者是一个减位的时候，其实像今天的华晨就要这种。状况，也说在上涨的过程之中一直涨一直涨没有问题，就是涨幅空间，到时候你要做逢高做调节非常重要，等下跟大家持续的追踪。所以各位欢迎加我们的 Light 非常重要。OK， 第一手标股将与你分享，分享标股非常多，其实老师的标股非常多，你看我节目的话，其实不定时都分享多很多的标股，而且公开分享非常重要。大家讲话，你必须要成为赢家，你要有耐心，你要有信心，你要有决心，赢家三个要素非常重要。耐心，有时候股票来讲话，它盘整完后就会做飙升，什么意思？各位看这边，是的，也是来讲2066，它也是在盘整完一个区间完以后，各位。要耐心的等待飙升完以后，它就直接转折完以后就直接就飙升了。所以说股票来讲话，它还是真的会飙。
会比较关键一下，就是说它是不是出现转折 ？OK， 转折，微笑转折非常重要。你要你用手拿出来看，其实每只转折股你几乎都看得到，而且每张股票你应该都看得懂。OK， 好，所以各位，你要成为赢家的话，你要懂得把握机会，踏上成功道路非常重要。那基本上来讲，为什么大盘会那么强呢？跟你分享过，五年前回流资金。用途八月解禁，去年八月解禁，是否进房市引起立委观测？台商3000亿的闲钱，央行紧盯。那其实整个台股的话是属于热钱效应，所以我来跟你说过，台股的话，它几乎都不太会跌。为什么？因为基本上来讲，你要拱上去的时候，你要把这个盘势稳稳的护在20000点之上的时候，你千万不可能有大跌。大跌的话，整个行情你可能就要进入一个修正整理的情况之下，否则的话，它应该属于一个缓涨格局，可能是涨一天，然后休息一下，再涨一天这样子感觉。但是个股轮动的态势非常的一个明显，也就是说，你必须要锁定主流，各位爆发的股票才有办法得到一个非常好的报酬。所以各位。专属强势族群让你更赚钱，没有错，强势群还是会拉回，什么意思？我之前跟你讲过 ，CoWAS 的星云，社会市场对 AI 需求带动 CoWAS 制程需求放量，台积电预估今年放倍量也无法满足需求，前几年的先进封装年复合成率高达15%，那 CoWAS 的制程来讲话，很多地方开始慢慢的在使用。他现在在嘉义市场用 CoWAS 的支撑，所以星云各位，4月3号的时候上涨9.94%，换下3583的星云。OK， 好，上涨完以后，各位跟你分享完以后，慢慢涨，没有错，他休息一下，休息一下你也不要太害怕，他总是会休息。股票不可能一直涨一直涨，像那个集贸一直涨一直涨，或者是所罗门一直涨一直涨，这种股票比较少见。很多的比较大型股可能要稍作休息一下，休息完以后看它是不是有量缩整理格局的话，才有机会成为下一次的转折点，跟大家持续的追踪。所以各位，你现在讲话，你要大盘放一边，个股走自己的路。大盘你不要觉得太害怕，你会不会觉得清明会变盘？其实都没有。整个族群、整个格局来讲话，我讲得非常清楚。在大盘的走势里面，我讲的跟你分享，盘整完以后就创下近期的新高，盘整以后创下近期的新高，就是以这种格局去做一个上涨带动。其实它不太会大涨，因为如果大涨的话，整个盘很容易就会消失，很容易会休息。所以来讲话，只要能够进入缓涨格局，用时间代替空间的话，我认为有机会持续做一个缓涨格局。那我们先进广告一下，谢谢各位。迈向20000点新时代，888惊喜价大步向前走，让您金融年一路赚到底。迈向20000点新时代，888惊喜价大步向前走，让您金融年一路赚到底。惊喜专线02-8511-3366，8511-3366。这条路是孤独的，投资这条道路是辛苦的。静心思考，20年来坚守专业与热忱似乎不够，总想着能为投资者多做些什么。你们就是我们的支柱，你们就是我们的动力，用心去关心每一个股市投资者。鼎业投顾全心照顾，02-8511-3366。看全球财经台，除了家中有线电视之外，您还可以这么做。网路影音平台 YouTube， 能上网就能看，而且免费。改变收视习惯，就从全球财经台开始。
回到节目想跟大家分享几个概念，各位看这边，各位盘面现在震荡非常大，需要专家度过危机，迈向获利。那我跟你说过，各位投资是种思维，你要勇气，你要行动才会成功。通常飙股的话，你比较勇气的去追逐那种感觉，说当它涨了十天、二十天，其实你在底部什么时候买进的话，都有机会赚到这一波的行情。这是操作飙股一个小小方式，跟大家持续的追踪。好，那之前跟你分享过，中年族群题材多，华晨、亚力攻势强，今天亚力还涨停板。那华晨今天的各位，其实外资也蛮不错的，重电族群利多。三月十四号的时候就跟你说，华晨目标价飙850元新高。那我们现在华晨呢，看一下，等下看看它多少钱。四月新电价平均恐涨12%。那么华晨呢，其实我很早跟大家分享了，各位在8月22号，去年8月20号分享的，那最低点大概是在哪里呢？184元。好，我们看一下华晨1519。OK， 好，在上涨过程中，今天因为它出关了，因为它之前被关紧闭，所以人家来讲话，今天爆出相对性的大量，最高点872元。所以来讲话，其实它外资想看到目标价的时候，其实它都写得非常清楚。所以来讲话，其实它整个族群来讲话，我不会去预测它的目标价，这是新闻写的。OK， 好，稍微看这边，你要稍微注意一下，是不是要作为一个调节非常重要。其实股票来讲话，也就是说，当你买进的时候，你从我们跟你分享180、190，如果你飙到这边800多块了，而且他跟你讲目标飙850元新高的时候，你其实来讲，你可以稍微做调节一下，也非常正常的。股票就是有买有卖，在高点做调节，在低档拉回的做买进的时候，其实你可以享受到它一个复利的感觉。所以股票其实也不要看得太复杂，就是说当它是一个多方脉动的时候，自然的它就会延迟的多方走势。如果你依华晨来讲的话，之前跟你分享过好几次，它从100多块跟你分享完以后，就慢慢涨慢慢涨。它其实不是一个飙股，但是来讲话，它却是一个涨不停的感觉，涨到800多块。所以来讲话，千万来讲话，个股来讲话，不要被指数框架住，个股表现正要开始。那我们之前跟你分享过股票，你还印象中的吗？OK， 好。今天分享说，伺服器机壳相关概念股，之前跟你分享过617的银广，这个股票来讲话，在飞龙界、飞龙在听的时候跟你分享过 ，OK， 6933的 MSKY 跟你分享过，我跟你分享过，3月12号跟你分享过，收费伺服器机柜解决方案，预期 AI 产业需求向上，股价创下近期的新高，280的时候跟你分享完，所以3月15号的时候，各位300多块钱，我看一下6933 MSKY，OK，、okay, 好。来讲话，它还是创下近期的新高，398元。OK， 好，那一直拉回的时候，其实我们270元跟你分享过，它直接创下近期的新高。所以股票来讲话，它如果真的是一个趋势，多方趋势的时候，自然的它就有机会慢慢的创下近期的新高。但是我必须跟你说过，创下新高的时候，你要稍微注意一下，是否微幅的是持续创高，这非常重要，就是一个秘诀。OK， 好，所以各位，你要成为赢家的三部曲，你要记得你要事先的预告。OK， 我们270的时候跟你预告过，这个股票 MSKY 开始要涨了哦，慢慢涨，慢慢涨，涨不停，印证给你看了，各位获利化随便你。OK， 跟上赢家的脚步非常重要。那为什么股票会那么飙？原因很多地方就是说，它是不是属于一个主流股？当主流股的时候，自然的它的上涨的幅度会比较快一点，也比较跟上脚步非常重要。那么今天跟你分享过，4月8号跟你分享成名店切入伺服器机壳比重高达70%到80%，主要是受惠客户与 AI 伺服器的需求增加。3013，我们稍微看一下。OK， 好，它稍微今天有稍微过高了。那未来来讲话，有没有过高完以后拉回做回撤以后持续过高非常重要。所以讲话，机壳股稍微注意一下，是不是成为近期的一个主流股？基本上 AI 伺服器里面很多地方都需要机壳。那很多机壳的单位的话是 EU， 那以 EU 的话，如果2U、3U 的话，它机壳的数字越大，所以表示它的价格越贵，自然的它就有机会在股价里面做一个表态，没有错。很多股票来讲话，我如果你听我印象的话，我曾经跟你分享过的股票叫做银广。8月23号的时候，银广分享的那时候价格大概是37元，收尾看好伺服器，预计机壳零组件在内营收比重从35%那拉高到50%，进一步改善毛利率，加上建立水冷式伺服器，直立式水冷式伺服器步入量产，在30几块跟你分享的银广 ，OK， 好，那银广呢，我们有跟你分享过，他说要38.3 ，OK， 好，那后来银广到多少钱？我们稍微看一下6117。
OK， 今天来讲话已经接近了三位数了。OK， 我们三十几块跟你分享完的时候，各位三十几块非常重要。去年九月份、八月份的时候跟你分享，然后现在已经快三位数了。所以这张股票来讲话，这股票来讲话，它是横盘的一段时间，需要耐心的等待，后来就直接的持续创高。那为什么基可概念股会那么强？原因最主要原因就是说，基可其实 AI 伺服器很多都需要使用，当使用量大的时候，自然的股价又因此而受惠，营收会成长化，或许对它的股价表现是不错的。所以各位，你要知道说，相信所见才能得到力量，改变你的习惯才能扭转命运。那股票来讲话，其实这股票来讲话，银广有没有出现转折？有，出现微笑转折以后，就直接就喷出去了。所以会喷的股票来讲话，每只股票几乎你听我节目的话，你应该感受出来，你应该有自己感受出来说，它真的会喷。银广这边来讲话，这边也是大概也会喷，这边也是啊，各位。出现转折的时候，它就喷出去给几只给你看。后来的盘整格局的话，你就尽量不要操作。或许操作的时候，你必须要耐心的等待这个盘整完以后，才有机会再持续创高。那股票来讲话，不是每档股票一买就会飙，一买就会飙的话，是主力股会比较快一点。如果说你买到股票是属于盘整的，大概将近一个月、两个月、三个月的时候，其实你等待期比较久的话，其实还持续后来还是持续的创高。每张股票都有机会成为未来的一个主流股，但是来讲话，只要说它趋势是向上的时候，其实就有机会成为你一个财富的一个自由方面，跟大家持续分享。所以各位，掌握趋势，翻转你的财富非常重要。那股票来讲话，为什么趋势非常重要？趋势大于一切。当趋势成型的时候，自然而然的它就有机会成为你的主流股。那最主要原因就是说，每档股票来讲话，它都有一个往上涨的空间。当一个趋势成型的时候，自然的它就有机会成为一个最近的主流股，没有错。成为主流股的时候，成为市场上的焦点，自然的量大，成交量放大，加上它价格的提升之下，它就有机会成为未来的一个稍微上涨的一个主流股，这是没有错的。所以各位，赚钱的方法，请跟上以下脚步非常重要。那为什么跟你讲说微笑转折以后出现发散格局是股票比较会动的？最主要来讲的话，因为来讲它只要量的带动之下，而且量跟价配合之下的话，或许就成为最近的一个强势族群，非常重要。所以各位，你学了很多东西就知道说，大家都知道技术分析会失效，但是微笑转折是独一无二的。基本上你学了这一套转折里面，基本上来讲，如果是它进入个发散格局的时候，自然的它就有机会成为一个飙股的代表。所以各位加入我们LINE好友非常重要，第一手消息跟你分享很多的股票来讲话，就会有跟我们 Light 就直接跟大家分享有好的标的，有好的标股的话，如果你喜欢老师的股票的话，欢迎加我们 Light。 各位怎么加我们 Light 呢？荧幕右下角有个 QR code， 加他成为永哥的好朋友。很多股票的话，如果你喜欢的话，欢迎来索取，非常重要。基本上来讲，个股呢，很多地方就是为什么会高高低低起伏不同，主要原因是因为景气循环不同，个股轮流表态。那么逐低操作赚在当下，为什么会循环不同呢？很多股票上涨完以后，譬如 IP 股涨完以后休息一下，换别的类股去做带领，然后再换别的类股去带领，其实来讲话整个多头股票才会成型。当然讲话涨多了稍微就不要去碰它了，如果能够拉回回撤整理的时候，或许就有机会成为未来有机会成为下一次的主流股，非常重要。所以各位你还记得吗？之前有跟你分享过 OK 亚翔OK，Q4 营收续冲，看好明年展望。跟你分享完以后，大概是113元左右。工业基建整合系统受惠在手订单畅旺，进入了个今年营收数历年三年新高。那跟你分享完以后，6139亚翔也创下近期的新高。OK， 好，现在讲话已经295元了。跟你分享完以后，它上涨格局慢慢涨慢慢涨，重型的股票不会天天涨停板，但是有机会成为涨不停的标的物。所以会成为涨不停的标的物的话，那就有机会成为比较好的一个感觉。就是说当股票在整理的时候，像这种股票在整理压箱，我想很多股票你觉得它股票不错，可是它要盘了几个月，各位一个月两个月三个月将近快四个月时间才喷出去。所以有时候股票来讲话，不是每档股票一买就会喷，通常一买会喷的股票很多都是主力股，在主力股方面的话，它能够喷得比较快，而且筹码比较轻的时候，筹码比较稳定，在小数人身上的时候股票比较会喷。像这种型股票应该之前的时候是
股票还讲话，他没有筹码去做一个拉抬动作，自然的他就会撑了这个时间，撑过三个月左右的时间才能够做一个往上调幅的动作。所以股票来讲话，你要记得专业研究长期趋势，趋势向上的股票，法人主力操作法，跟上脚步不同方向。那为什么你要跟上脚步非常重要？当有好的股票来之后，它就慢慢的涨，慢慢的涨，其实你也不用太担心，涨到结束的时候，自然你就会知道说它就会成为一个比较近期的一个标股，没有错，它不是常常标，但是来讲话，如果你买到的话，你应该也很开心，因为它天天涨，涨不停的感觉。所以各位跟随市场轮动操作，永远领先。那为什么 会买进比较强势族群呢？最主要是因为专业买进，各位成长股、强势股跟转机股，未来有大行情的股票非常重要。只要每次股票能够有机会成为转机股，成为有大行情的股票的话，你要把握住每次的机会。基本上股票来讲的话，如果它真的是主流股的时候，二三七九，各位。OK， 好，我看一下这边。好，这边讲话跟大家分享说，如果说股票是主流股的时候，自然而然的它就有机会成为未来的标股。当然讲话，如果你有任何上持股的问题，欢迎来电洽询，让专业帮助你。以上就是我的分析，也谢谢大家收看，也祝福大家操作顺利，我们明天见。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